今天给大家介绍一下，这个是我们森曼机械最新研发的超长36米5轴龙门加工中心。订购的客户是来自大连的新美汇能动力公司，主要从事新能源汽车和新材料复合体行业。设备总长36米，有效加工行程可达32米。这个加工的是新能源汽车上的通风道，一次性可以装加多支型材，大大提高了工作效率。这个是异型材，都可以加工。设备可以实现5轴联动加工功能，除了洗削钻孔，公司还具备切割功能，配备了8公位可旋转式刀库以及一个独立的锯片刀库。设备加工区域被全防护包裹，这种全封闭式设计使得加工的环境更为整洁，加工时期安全性更高。设备采用日本莱纳克控制系统、意大利欧力电主轴以及进口的主轴头。